开始被吹后腿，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他站不住，他站不住。我们要不要去前面帮他挡一下？气球很调皮。我现在会一直在这边盘旋。开始绕圈圈了。我的节奏跳起来。跳起来！等下这一阵有点可怕。哦，真的是连车子都会晃了，台风眼了。左边这个哇，风切啊，还是请大家。哦，什么东西？现在正强的时候哦，台风眼强。等下这一阵有点可怕。这一阵有点可怕。哦，所以麦是开的嘛，哈。开了。OK。好，回到我们台东的现场啊。目前您所在看到的这个部分呢，是我们目前在铁花村的旁边。那因为目前呢，台东呢，因为即将进入台风眼的位置哦，所以呢，其实，在台风眼的旁边的眼墙呢是最强的时候，所以目前有感觉到一些这个风势雨势哦。但是呢，目前预计再过差不多1小时左右呢，或许就会进入到台风眼的里面了，那就会形成特殊的景象哦，就是台风眼里面呢是无风无雨，甚至是无云的状态哦。那如果等一下 OK 的话呢，有可以顺利的拍得到台风眼的感觉的话呢，我们也会随时为您做呈现哦。而目前在台东这里呢，其实瞬间的阵风还是蛮大的，因为越来越接近台风眼的眼墙的时候呢，其实还是要很注意，因为台风眼的眼墙应该是风雨最强的时候，所以可以感受到目前哇，这个沿路的街道真的是连车子都会晃了，所以就可以大家想象得到吗？这个到底风势雨势到底有多大？而且整个连电灯杆都在摇啊！所以呢，不过待会儿我们要先去救援我们的同事啊。因为其实在路上呢，也是要提醒大家，这个时候呢，不要以为说开车出来就没事，我们是逼不得已要来采访哦，所以才要开车在路上。我们同事的另外一台采访车呢，就因为这个可能是路上有不明的物体哦，就破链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去这个救援他们一下。所以要提醒大家，这个时候呢，还是不要出门，不仅不要走路出门，也不要开车出门哦。所以提醒大家，这个时候没事，待在家是最好的。虽然现在是大白天的，之前说未来的30分钟到1个小时，对，未来的30分钟到1个小时，应该就会是上次这一家吗？上次这一家吗？没有，我们是另外一家。所以未来1个小时之内，我们应该就对，未来1个小时之内应该就有机会进入台风眼了。左边这个哇！左边这个是怎样？
风切，这现在哦，真的是市区，虽然没有刚刚渔港那么强，但是呢，其实有时候风切的时候也是蛮可怕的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还是请大家所以怎么会敲到？什么东西？没有，那个应该被树枝敲到。哦，我听到声音吓一跳。不要撞玻璃就好。不要撞玻璃就好了，这无所谓。现在正强的时候哦，台风眼眼强，应该如果没有估计错误的话，是正在经历台风眼的眼强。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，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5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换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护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